还是有很多朋友呀不明白，跟我同款的车，为什么你的车改装不了长车呢？为什么我的车就可以变成一个长车呢？今天啊，就来详细的跟大家讲一下，就是你把你那个车的后排座椅给放倒，然后在你的后备箱啊平铺2个纸壳，就跟你后排那个座椅一样高的纸壳，这样睡起来呀就跟一张大床其实是一样的，只不过你翻身还是有点困难，肯定是没有家里面的床舒服。来给大家看一下。很多朋友问我呀，晚上是怎么休息的？今天带大家看一下我这个车床是怎么铺的哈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睡起来呢，肯定是没有家里边舒服的，但是睡得还可以。大家看一下底下铺的什么，就是一个气垫，然后加上一个被子就可以了。最近这个小车啊出了一点毛病，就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啊有点叽叽哇哇的响，不知道是不是可能是睡的时间长了，然后压的那个座椅现在它不活跃，没有弹性了，所以开始响起来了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昨天晚上在这边休息的时候啊，竟然没有发现这边呀远处还有一座雪山呢。我说晚上怎么这么冷，盖一个毛毯给我缩成了一团，然后我就很奇怪，我说这都已经到城市了，应该也没有这么冷了呀。晚上起夜的时候发现这边满天的都是星星啊，真的是好漂亮。在家里面从来就没有看到过这样的景象，不过这边晚上是真的冷，一定要穿棉服、穿棉裤的，还要穿秋裤的那种。好了，现在我要收拾东西去镇上吃点东西了，车上已经弹尽粮绝，没有食物可以吃了，拜拜。